欢迎来到回老师说唱歌频道。练唱歌声音容易发虚发飘，甚至是唱不准音，就像这样。昨日玉树丰州，浓水不消沾酒。试问千恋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今天这个视频，回老师带你学习一个技巧，做2步练习，让你的歌声运用好气息，使发声集中，音准稳定。好，我先来说一下这一个发声技巧，后面再带你做2步的练习，体会在歌唱中如何发挥作用。先点赞收藏，方便你在下面继续练习。这个发声技巧就是用气息来单纯的震动声带，发出气泡音。好，跟我来做一下。啊，不要在嘴上啊，而是在我们声带对应的位置啊，胸骨的顶端，把气往这儿顶。嘴只是保持一下口型。嘴不要呜啊，用气往胸骨的顶端这儿给我们也可以数数，1、2、3、4、5，5、4、3、2、1。你感到只是嘴巴在动啊，气力往这儿给，声带单纯的在震动，嘴巴可以说只是在比划而已，不用力量。1、2、3、4、5，5、4、3、2、1，这就是气泡音。通过体会感受气泡音的发出，让你听到没有嘴的力量发出的声音。1、5、1、2、3、4、5，这样你就会认识到，我们嘴巴不用力，照样可以说清楚每个字音，会发出气泡音，与你在歌唱时运用还是有很大差别的。你先要发出气泡音，然后尝试着带着气泡音来说歌词。昨日玉树丰州，再体会一下。昨日玉树丰州，你可能还不会马上做到。要运用这个技巧来唱歌，就先做以下这2步练习。第1步，带着气泡音发出的声音，而不是直接在这想不是，带上气泡音的感觉，这样做的结果就是你的喉咙不给力了，而是把气力给到了真正的声带振动的位置，用气带着声音从鼻咽腔把它发出去，这样你会发现你的声音又有了一个支点，通过鼻咽腔，通过眼睛后方发到头顶的上方，不是自己比较着来做，你会体会得更深刻。第2步练习，带着这个状态来唱音阶，哆咪嗦咪哆，包括你在说音符的时候，也可以带着这个状态，带上气泡音，哆咪嗦咪哆，通过鼻咽腔以这儿为支点，哆咪嗦咪哆，哆咪嗦咪哆，还可以再扩展一下音域，哆咪嗦哆嗦咪哆，哆咪嗦哆嗦咪哆，带上气泡音，哆咪嗦哆嗦咪哆，发的声音，所以随着你练声练歌练得越多，你要习惯于几个方面共同发挥作用，而不是今天想着这儿，明天又想着这儿，后天可能又想着把它放松，
其实呢，它是一个联动的动作。那我们在做这个时候，以气泡音的位置为起点，用气带声，通过鼻咽腔的位置，通过眼睛后方打到头顶上方。这是一连串的协调运动。为什么有的人鼻音重？因为他没有这一点，只是在所以听着不舒服，刺耳还不自然。OK， 保持这个状态，多练习几遍，你的发声会越来越好，发声集中，音准稳定。我们再带着这个状态来唱歌，尝试一下。昨日玉树丰州，浓水不下残手。试问卷恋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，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如果你做这个练习感觉很吃力，不知道气息该如何配合，咬字在歌唱中它是怎样的一个状态，说明你还没有歌唱的发声基础，就请你订阅我的学唱歌转啦啦10节课，每节课练习3到5天，2个月下来你就具备了歌唱发声基础。再做这样的练习，你就不会觉得很困难。祝你有喜悦的一天，我是回老师，学唱歌慢慢来，会比较快。